年，得益于地方政府的扶持政策和海关通关便利措施，我们公司货运代理业务逆势增长，国内外客户不断增多。仅1到10月份，我们就代理了6条班列线路，600余列班列，接近65万吨货物。目前我们正在对战场进行扩能改造，将新增10条到发线和1对换装线，边检场延伸至1050米，中欧班列运输组织能力预计提升30%以上。